那接下来就是大家特别关心的问题了，我们怎么才能起到治疗的作用呢？高血糖应该如何治疗呢？方法很简单，也是对手上相应的反应区进行按摩和刺激。用食指的我们叫勾形的这种刺激方式，然后也是要按到什么？按到发酸，你按这个地方它会有酸胀，按到这种我们叫得气的有感觉的这个时候为止，要轻柔渗透舒缓的进行刺激。我们一般的它的频率呢，1分钟不要超过60次。